这是我露营2年多一直在用的焚火台们，每一个都身经百战，伤痕累累。这些使用痕迹就是最好的露营装备测评了吧？不用多说废话，直接肉眼可见。每一个焚火台的价格都不过百，也各有优缺点。这是我露营买的第一个焚火台，收纳体积小，组装也非常简单。不过就使用效果来看，我是有些后悔买这种焚火台的，因为它有个致命的缺点，就是不能直接把锅架在上面做饭，必须要配3脚架才能使用。而且这个焚火台整体材质是不锈钢的，尤其是火网，使用久了很容易烧坏。我这个火网已经被烧出洞了，火网烧坏之后也很难买到单一的配件，更换比较麻烦。另外，使用这个焚火台最好搭配一条防火布，以免灰烬掉落损坏草皮。第二个焚火台是我使用频次最高的一个焚火台，这个像柴火炉一样的焚火台收纳小巧，组装比上一个焚火台更简单。这种焚火台可以搭配不同的锅具做饭，我专门配了一个小烤网来烧烤，比较耐造，不锈钢已经被烧得变形了，但不影响使用。如果说缺点是什么，就是焚火台的底部离地面太近，很容易烧坏草皮，垫防火布也没用。不过我在买了第3个焚火台之后，已经完美解决了这个问题。第3个焚火台算是网红款，是露营非常常见的一种焚火台，主打特点就是轻巧好收纳，安装简单，很适合背包徒步露营。这个产品的设计非常符合露营需求，可以架锅做饭，底部有托盘，大部分情况下不用垫防火布，而且它还完美解决了我第2个焚火台的问题。把这个托盘拆下来，尺寸跟第2个焚火台完全匹配，放在下面不用担心会烧坏草坪了。不过露营这2年，你要问我最好用的焚火台是哪一个，我觉得是它。Nice.